形容词。形容词用来修饰名词，有时根据我们自己的品味，美丽或丑，有时根据东西本身的样子，大小，黑暗或明亮，年轻或老，那儿冷还是热，需要穿长袖还是短袖。长，长。Long, long. 或短。Short, short. 他很高，我很矮，但没关系，我们很相配。高。Tall, tall. 或矮。Short, short.我们带一个大箱子和一个小包。大，大。Big, big. 或者 Large, large. 比较一下，小。Small, small. 或者 Little, little.我的包太旧了，这次旅行我决定买一个新的。新。New. New. 比较一下，旧。Old. Old. 先生，您的咖啡要浓一点。Strong. Strong.还是稀一点。Weak, weak. 白天很热，晚上很冷。白天很热。Hot, hot. 晚上很冷。Cold, cold.这本书很好，可是电影不好。这本书很好。Good. Good. 那家伙很坏，别相信他。坏。Bad. Bad. 我们一起在饭馆吃饭，但是结账时我们分开付账。一起。一起。Together. Together. 碰到钱的事情，我们就分开。分开。Separate. Separate. 怎么向一个不戴手表的孩子解释右和左的概念呢？右。Right. Right.或者左 ，left， left。现在我学着导航仪说话，在第一个转盘向右转，到红绿灯向左转，向右转。To the right， to the right。然后向左转。To the left， to the left。当涉及到个人喜好时，俗话说众口难调，然而对我来说，仍然觉得大家能够区分美丽和丑陋。美丽。Beautiful. Beautiful. 和丑。Ugly. Ugly.奇怪，有的人就是觉得越贵的衣服越好看。贵。Expensive. Expensive. 我喜欢便宜。Cheap. Cheap. 或者 Inexpensive. Inexpensive. 我希望能在冬天开深色的车，
在夏天开浅色的车，深色。Dark, dark. 比较一下，浅色。Light, light. 是不是有人告诉过你，游泳以前半个小时不能吃饭？今天我们知道吃饱了游泳没问题，你可以在午饭还没有消化以前就去游泳。以前，以前。Before, before. 或者以后。After, after. 请你们排队，第一个站在第二个前面，第三个站在第二个后面，第四个前面，这样排下去，在前面。在前面。In front of, in front of. 或在后边。Behind, behind. 或者 In back of, in back of. 高速公路上的车都开得很快，那些慢车在这捣什么乱？快。Fast, fast. 比较一下，慢。Slow, slow. 我说的太快了吗？我尽量慢慢地说，强调每个字。快些。Quickly, quickly. 反义词，慢慢的。Slowly.Slowly. 我的客人很晚才离开，很可惜，他们没早离开。早。Early. Early. 他们离开得很晚。Late. Late. 请问，允许抽烟吗？不行，禁止抽烟。允许。Permitted, permitted. 或者 You may, you may. 允许的反义词禁止。Forbidden, forbidden. 或者 You mustn't, you mustn't.我取车的时候，油箱是满的，换车时是空的。满的。Full, full. 换车时是空的。Empty, empty. 对的就是对的，对。Right, right. 或错。Wrong, wrong. 你的房间干净吗？我们的还是很脏，房间很干净。Clean, clean. 房间很脏。Dirty, dirty. 我买了礼物，可是没有卡。和 with, with. 比较一下，没有 without, without. 飞机上的厕所是空的吗？ vacant, vacant. 刚才是空的，可是现在你得等着。有人 Occupied Occupied 饭馆关门了，等不到他开门了。开门 Open Open 现在关门 Closed Closed
老人总是有有趣的故事，可是年轻人没有耐心听。年轻人 Young Young 老人 Old Old 嗨，你干什么？为什么把电影快进了？返回去，前面的我还没看呢。返回 Backward Backward 好了，我看见了，现在快进吧。Forward Forward 不懂吗？太复杂了，我再解释一次，你会觉得简单一些。简单 Simple Simple 你把它想得太复杂了。Complicated Complicated 听得见吗？你站得太远了，走近一点儿，你可以听清楚每一个字。近 Near Near 或远 Far Far 哪个更好？一个重箱子还是两个轻箱子？轻轻 Light Light 或重Heavy, heavy. 说实话，到底是容易还是难？容易。Easy, easy. 真的不是太难。Difficult, difficult. 或者。Hard, hard.毛巾是湿的，能不能换一条干的？湿的。Wet. Wet. 我要干的。Dry. Dry. 谁们看过一个关于胖子和瘦子的电影？胖。Fat. Fat.瘦 Skinny Skinny 或者 Thin Thin